在新疆巴音郭楞蒙古自治州金秋时节的塔里木河，秋风轻柔，波光粼粼的水面上，成群结队的候鸟在芦苇中自在穿梭，两岸的胡杨与碧水蓝天以及候鸟交织在一起，尽显一片生机勃勃。如此秋日美景，在博斯腾湖也可以欣赏到。100多只天鹅在湖面上悠闲觅食，追逐嬉戏，与湖水、芦苇、沙漠构成一幅优美的生态画卷。